过去有六年在美国没有电影拍，其中有一个很大的原因就是我没有办法在到一个电影公司用30秒把我的电影介绍出来。今天大会又让我重温这个噩梦。饮食男女简单的讲就是透过台北丰富的饮食文化来表达扭曲的男女关系。男女关系当然包括父母跟子女的关系了。这是我第一次回国拍片，我要非常感谢中央电影公司还有所有的工作人员跟演员的共同努力，让我今天有机会站在这边向大家介绍这部电影。我有生了好辛苦，你看那么胖。小人，我不敢吃。你们两个也干一杯。那是很好的地方，个把月就可以搬进去了。好啊，搬家是好事嘛，新人新屋新气象。嗯，好，我先斟杯酒敬你。梁伯母，我真的没把锦荣照顾好，可是我可以对天发誓，只要我老朱有一口气在，我绝不让他们母女挨饿受冻。我们家永远欢迎你来玩。妈，接着这里不要过去，你别在大街上，你闹剧，你不要竟然怪我，你闹剧。